美食不受骗，吃货请闭眼啊！吃了么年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里的吃货请闭眼，我是老白。啊，我是 boss 张。啊，这个不查上镜的人反应就稍微慢一点啊。啊，今天这家是老张来推荐的，怎么样？有什么可以值得介绍的？15年前我就吃这家。好吧，那咱们现在进去看看他吃了15年的麻辣烫是不是值得咱们一路呢？走，咱搂搂去。就是以前都没有这些东西，以前吃的都是那些的。你搞一搞。菜花和西兰花啊，行，可以豆皮儿啊。几乎你看我都认识，很奇怪啊，我都认识、啊。吃麻辣烫最大的问题就是说，你看着哪样都想吃，然后每人拿一点儿，然后最后一算，哇，那么多，先吃着，先吃着，第一锅先吃着。那么这顿我们点了101啊，提前给你们展示一下账单。现在我们坐在万记麻辣烫里边了啊，这个 boss 张很难请刺客，然后今天请我吃这个。这家麻辣烫时间太久了，2005年的时候，我的确经常来吃这家麻辣烫。那时候我们这帮刚上班的小朋友们经常就会吃几样东西，就麻辣烫、麻辣香锅，还有水煮鱼啊。水煮鱼，对，当年京城特别火的几样吃。但水煮鱼那会儿是大菜，一般吃姑娘的时候才会去吃水煮鱼，平时谁会跑去吃水煮鱼，对吧？弄个宫保鸡丁，弄个鱼香肉丝，拌个饭就完了。这次来吓了我一跳，你们刚才也看见了，这个店已经非常的大了，以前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小店。哎，我真没见过这卖麻辣烫还有包间的呢。所以我想看看，你就说这玩意儿多赚钱吧？味道变没变？他家招牌酸辣粉啊，这也是在网上被安利最多的。我拿出来就是碗白粉，我一看白不呲咧的，一翻料都在底下。那个，你需要凳子吗？哎呀，实在是大郎你需要凳子，实在是咬不断。布了门庆，给你，给你点酸辣粉。门庆，你就吃了，你就吃了这碗吧。嗯，你尝就知道了。嗯，我只能说还是以前的味道，但是你喜不喜欢就不知道了。我就感觉麻和辣酸都不够。都膨胀了。不是说人家不好啊。其实是挺冲的，但是呢，我就心里一直有一个执念，就是我大概在我童年时期吧，大概是20来岁的时候，不是有看这个我们节目的有老北京的孩子在南城混过的，那可以帮我回忆一下，老天桥商场没拆之前，门口有一家夫妻俩摆那种大支的圆桌卖酸辣粉，哇，到现在我就没有吃过比他们家更好的酸辣粉，当然现在没有了，那个就没有了，因为我老去天桥玩去听相声啊什么的。就每次去标准动作是去到那儿点一碗吃，一边吃一边流眼泪，哇哇哭，那眼泪好，那真的够酸够辣。听完相声玩完了回来以后，都在他们家，然后再点一碗再吃，啊一边吃一边哇哇流眼泪，哗，然后给人钱，最后走的时候一定要打包一份带回家去，加那个汤啊，那个酸的，然后那个辣呀，折磨你死去活来的，然后依然还那么好吃啊。所以今天那个没有汤，我就感觉很奇怪，挺好吃的，就是有酸味儿，有麻味儿。有辣味儿，但是呢，我吃了一口，没有一样在我舌头留下印记，就一瞬间就都下去了。开胃菜吃完了啊，这个现在试一下老张极力推荐的麻辣烫啊，这是我们今天一会儿要消灭掉的。来，这个20斤的耳朵啊。做着怎么说呢，本身它卤制过，然后是有味道的，经过这个麻辣烫的这个汤的加工啊，煮了一下，这个卤味和这个红油首先说并不冲突啊，各有各味，然后呢在一起交织的也不错，真的感觉还不错啊。咱们是蘸料，他家传的神乎其神的蘸料啊，可能原味的大概尝过了，这一锅基本都是一个味啊，除了食材的口感不一样。嗯，我怎么反而觉得蘸过以后更清爽了，也不辣了。对，他把这个里边的那个辣油全滤掉了，然后增加了一点咸和香的味道。哦，原来这是干这个用的呀、啊！嗨，以前这个东西是酸的，但现在不酸了、不知道为什么。其实麻辣烫啊，就是各家有各家的绝招啊，就比如说从红油啊到料啊，尤其这个蘸料，就是各家
秘方比较多，因为麻辣烫的东西形成时间啊不可考，所以各家有各家的标准。其实有人那么搞笑了，就说这个北京有四大麻辣烫，嗯，这个叫北万、南欧、西林、东湖。北万就是这万记呗，对，南欧欧记、嗯，还有临近呢，西嘛啊，西林哦，西林，嗯，还有一个是那个团结湖那个麻辣烫，对，东边的团结湖，其实离得不远，团结湖离这。当然我知道肯定有很多地方说啊，我们家那儿有个最好吃的，这我都信，因为味道东西比较主观嘛，这个不是也不是我们总结的。所以刚才啊吃正高兴呢，然后扫地阿姨强烈给我们安利说这个墙上画着他们企业的发展史，这期不是广告啊，然后我带大家来解读一下啊，这个可爱讲故事了。这个男的下岗了，然后呢从家里出来推个自行车准备去劳务市场找工作啊，这个主角嘛，然后正好他海外的一个同学回来了，就过来找他说他给我干点什么吧，啊他还差点让车撞了。然后呢这个下岗那个男的呢，他老婆正好带着孩子就在街边买糖葫芦，然后就糖葫芦人说为什么不干点什么呀，要不你干点串串吧，你看我就干串串的嘛，说这女的豁然开朗就学到了秘技，然后就在街边推个三轮车就开始卖麻辣烫，大概是这么回事。然后吃人特别多，每天好多好多人，然后吃完这个这大家挺满意的吧，这然后经常有很多顾客就是为了吃他家串串错过了末班的公交车啊，这几个属于刚吃完串串没赶上的，你看他说他还拿着打包的。然后呢经过几年的发展，老板最后挣了很多钱，这里就是他在当地买的所有房产，可以看。但是我实在编不下去了，这胡说八道的啊，大概是这意思吧，就看看画的挺好玩的。啊，这顿万记麻辣烫我们吃完了啊，两个人一共花了101。我觉得这个店已经搬了地方，不是当年的地方了，然后面积也变大了，东西也变贵了，然后跟我来吃饭的姑娘也变老了，但是味道我觉得比原来好了一点点。啊是吗？嗯、啊好了一点点。我很意外。啊，我的感觉啊，这个麻辣烫呢挺好吃，不怂，因为我对它没有什么过去的回忆啊，什么那些姑娘啊，所以我只能是今天的味道，今天评论。算一个可以来吃中午饭或者晚上约酒啊吃饭的一个地方。那基本上这期呢就到这里，您给我转评赞我就能吃饱饭，有一样我这就谢谢您了。世界很复杂，但至少在吃麻辣烫的时候我们不会说谎。